来吃去还是3养的好吃。平时线下买1包都要8块钱，拼多多100亿补贴1袋才5块多，100亿补贴全网均价，不用凑单，直接补贴，省钱又省心。还有这个酸辣蒜香的脱骨虾无骨鸡爪，原价49两罐，补贴后2罐才29块9，而且官期发货，正品险，假1赔10，正品有保障。火鸡面和无骨鸡爪也算是古早美食，甜辣黏糊的火鸡面配上酸辣蒜香的无骨鸡爪，那叫一个美滋滋。再来口和气蒸凉茶，爽！而且坏了包赔，拼多多我用很久了，官方售后有保障。再来口榴莲千层，一口下去，满口都是榴莲的香味儿。快递很快，千层收到的时候，冰袋都还没化。本期视频同款都放在评论区置顶链接啦，有需要的宝宝快去看看吧。